总算把我老伴儿给熬睡着了。干啥呢？看看烧鸡。半夜三更看烧鸡干啥呀？我看他长大没。说去，你也不记事啊？昨天大夫说你三高啊，让你板住嘴，扔开腿，你可倒好啊，张开了嘴，停了腿。你给我搁好啊，今晚啥不行扯，赶紧回屋睡觉。哎，好，我晚上去，我喝口水就回去啊。快点，老伴儿啊，你早点睡啊。没点存货行吗？哇塞！停！又想往嘴里塞呀？你就这一口，你就让我咽下去呗。半口也不行。不是，你为啥呀？你有病！你照这么整呢，你没等病死，饿死了你。哎，我愣可让你饿死，我也不能让你病死。哎，大伙儿看看，就他这体格，能饿死吗？不能。哎呀，我就照你这样，以后这日子没法过了。呀，听你这话，你还不想跟我过了呗？啊？不想过了。不过你就走。走就走，下了。有能别回来啊！不回来就不回来。哎，你给我说准了，这回你要回来。你就是我孙子。对，我回来我就是你孙子，我这辈子不回来了，我下辈子也不回来了。走，走就走，走，走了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妈妈妈，哎呀妈，大半夜的，你跟爸又吵吵什么呀？这咋回事啊？太气人了！哎，啊，我告诉你了啊，谁不许给他开门？谁给他开门？你们俩谁是我孙子？谁给我开门？谁是我孙子？啊，等你孙子给你开门吧。哎呀妈，妈，妈，完了完了，我现给他生个孙子是来不及啊！你就别闹了。